好，回到节目的现场，今天其实是生技展，是，哦，大家忘了吗？好吧，忘了吗？今天是生技展哎，是，所以其实这次啊，如果就算忘了的话，赶快去都还来得及啊，因为还有2天到3天是亚洲生技大会，帮忙这个大家广告一下，这个还可以现场买东西哦，所以对各位啊，那个基本上保养品上面的话，现场就有了。那但是呢，这个是次之啊。重点是哪些呢？是现在生技里面更重要的显学。哎呦，原来生技啊，尤其是基因治疗这个部分不断在发展呢。而且呢，等一下我们会跟各位提到说，哎呦，竟然是木头姐，他最夸张，你知道吗？他是中医院，但是竟然涨了3根还4根涨停。不过这也是跌很久了，因为像他之前就有提到说，是打进了所谓中国大陆相关的这个所谓的医保本身的情况，我们叫健保，它叫医保，都能够回答。所以各位可以看出来，当然它是一个很小型的股票啦，但是在它之前呢，哇，其实我们等一下会跟各位介绍。国际上面也好，或是呢，其实我们国内也好，已经有很多股票陆续上来了。所以会不会啊，在这几天我们真的必须要讲一句话？哎呦，今天台积电这么好的一个营收啊，可是呢，早上看起来不管是要找脚踏车的，找军工的，还有呢，可能第3个就是要找生技，都在找避风港啊。所以现在来说的话，大家可能对于所谓费城半导体，尤其是那么魏哲家总裁讲的非常棒，上游的零组件你这样涨，那后面大家怎么办啦？对不对？这钱要消费端也会缩起来。经济学说定价要均衡啊。好，那我们先回到这个，我们怎么去寻找我们股市的避风港？那么第一个是美国 NBI 生技指数，好久没看它了吧？因为说真的。这几年的生技股真的比以前困难多。等一下我会跟各位说，生技指数呢领先已经先创新高了。那么昨天其实它反弹的幅度也相当大。顺便跟各位看到，昨天已经收红了，我们导播反应很快哦。所以前2天各位看到这根黑 K 棒，其实是对不起，是全美国股市都收红，不是收黑啊，不是只有它一个。所以今天它已经在6500点这个附近领先反弹的话，注意哦，它曾经拉一段这么长的幅度上来。这段时间里面，我们看费城半导体几乎是横向走的所以生技指数真的在里面已经出现某些股票这是费城半导体，谢谢大家。那么很快，所以注意一下。那么其实呢，各位也可以从这里面找 ETF 如果有兴趣的朋友，那么一个是00897富邦基因免疫生技一个是00678纳斯达克生技。那这个呢，基本上根本就图也不用看了，直接它所有的图就跟 NBI 一样。我们来看一下这个00897富邦基因免疫生技，各位看到没有？其实呢，这段时间里面，它也从10块钱涨到12块钱，基本上也涨了20%上来所以呢，如果说在最近，各位看，我当然不是说这个其他的这些 ETF 不好了，但是现在要找到最近能够涨20%的 ETF， 真的不多吧？各位真的不要去比较了，我想就算连比到瑶池金母的，它现在也是横着走所以表示什么？表示在后面我们再往下看，你会发现说这里面很多有些很妙的地方第一个，来注意疫苗概念股其实后来都去做基因免疫生技，因为也有基因疫苗。其实，在我们这个所谓的打莫德纳疫苗里面，或者是我们以前打这个高端等等这方面疫苗呢，和我们的基因的改变本来就有关系了。那么，不管是莫德纳也好，武田的也好，默沙东也好，这些都算是大公司，特别是富邦基因免疫生技里面把基因治疗放在非常大的一个部分。我想还是要给大家讲一件事因为我们在万一有一些病人得到癌症的时候，其实你的身体里面会产生相对性的，我们以前叫抗体，他们叫 T 细胞。那么 T 细胞其实经过这个培养之后，其实 cancer 本身来说的话，是一个说所谓不好的增生细胞比我们这个好的 T 细胞增生速度太快，所以营养都被它吃掉了。所以整个构想上面是基因治疗，就是把这个 T 细胞的能量给它放大，数字把它放大。我们再看一下富邦基因免疫生技以外，还有一个你真的很意外的，因为我本来以为说它只会发射火箭，我本来以为说它只会做特斯拉。来看一下国际上还有一家，这是富邦基因，这 ARKG ARKG 各位知道是哪一家吗？天哪，这是木头姐的这是我们的女股神所找的 ETF 那么这个 ETF 原则上来说的话，各位看它短时间之内也是从29块涨到45所以也涨了70%左右那这里面当然每一档股票，说实话列出来，各位也不知道它是谁了，所以因为太多的这个小型的股票，但是呢，
它把这个基因里面放进去。所以各位，假如等一下有空，大家回去再比较一下，这次涨的不是什么安进，这次涨的不是什么礼来，也不是什么辉瑞药厂，而涨的叫做基因治疗。所以这个部分给我们这次生技展有一个很大的一个启示。事实上，在生技展之前呢，有关细胞治疗相关的会议就已经超过了接近10场以上了。所以未来，请各位特别留意细胞治疗这个部分呢，很可能就是这次生技展之后大家要开始注意到的地方。我们国内也通过了所谓自体免疫本身相关的一个细胞治疗的方法，但是希望还能够通过所谓异体免疫啦，因为自体免疫的话费用是比较高一些的。那么等一下，我们国内等一下我们非凡最厉害，有跟各位提到说长盛这家药厂已经做到自体免疫了。所以现在来讲的话，各位看到没有，各种方式来讲，那么对于生技股，尤其是新药、新治疗法，还有这个所谓的细胞治疗，一定要特别留意。第一个当然一定会提到药华药，因为药华药，千金股各位要想到一件事，那么这个 P1101啊，事实上我们大概谈过4年到5年了，那么几乎是每一个地方都得到所谓的药物上面的一个核准。我稍微解释一下它的原理就是说，对于这个所谓血癌药相关性质来讲的话，它采取一个叫做干扰性的一个情况。什么叫干扰性呢？让你的这个癌细胞长得慢一点。它不是用那种消灭性的，因为过去我们对于 cancer 这种疾病来讲的话，根据医学报道都是希望把它消灭掉。但是如果你用这种所谓化学的消灭方法的话，往往也会伤到我们自己的细胞，所以它是用干扰性的。那么现在也对于所谓骨髓啊这方面来讲，还是属于血癌方面药也开始收案了。所以药华药这个药物在中国、加拿大以及美国都几乎是全面通过了。去年赚多少？13.64元，今年第一季赚多少？5.74元，而且现在几乎是每一个地方都通过的状况之下，各位有没有想过，为什么药华药现在那么贵？你把它乘以4，20几块钱的 EPS 跑出来了，23、24块钱了。我们来看药华药最近的走势哦，除息稍微有点拉回。但是这一天呢，我们又要回到刚才讲那句话，那天全球股市都在拉回，不能只有怪它。但是这几天当中呢，在这个1200附近，慢慢的开始回稳了。如果药华药开始回到填权的行列的时候，请各位大家特别留意，说不定在未来的这1-2个月，可能电子股要稍微做调整的时候，药华药会带着大家往前走。毕竟它现在可以说是最有 EPS， 而且呢，现在法人能够买的只有药华药跟这个美食。为什么呢？因为他们本身的市值都超过了100亿，所以未来会不会有投信基金或者 ETF 开始买进我们自己的药华药，非常有可能哦。像刚才那2个 ETF 目前还没列进来嘛，都是以国外的为主。但是接下来我们再看下一档股票，这是可能是很重要的未来之星啊。那这档公司叫做佩尔生技，以前是放在创业板，但是现在创业板就是签保证书就可以了。那么对于所谓淋巴癌跟白血病呢，你看这个就是所谓标准的 CAR-T 细胞本身的一个治疗。所以 CAR-T 细胞本身的一个治疗的话，基本上来说就是利用这个方式做好这个细胞之后呢，而且最重要的是它很多的制备厂通通都已经完成了。现在跟各位介绍的这些新药公司跟过去真的不一样，各位看到没有？他还做了一件事情，就是退化性关节相关的这个干细胞。虽然它目前所呈现出来的 EPS 还是一个小型的负数的，但是呢，绝对不会说，我研究生医我就不赚钱了，我都不赚钱，但是现在你们看到他们要推 CDMO 也就是帮忙代理制药的情况下，所有最新的这些新药公司，我觉得最近真的给他按了一个赞，就是说我一边赚钱，我是一边自己花。那真的不够，到时再说，这个是很重要的情况。你各位看佩尔生医这档股票，结果在昨天昨天美国台湾股市也是在大地震，我们看一下它的 K 线，它也上1000元昨天破1000然后今天的来到1115而且这段时间里面，它可以说是一路上在往上来做一个上涨，代表现在大家对于基因治疗这件事情呢，慢慢的能够接受了。基因治疗小则以可以说是修复皮肤、修复一些所谓受伤害的关节。刚才他特别提到退化性关节炎，那甚至呢，像我这种的简化我的衰老也有了那基本上这是比较小的，但是这个部分他们做商业化，但是后面呢，对于这种挑战人类极限或者说挑战医学的话，我相信这些医生们基本上他们都还是有相当的一个所谓的理想性。那么，假如说这个股市来讲的话，我是认为现在假如又回到1000附近赶快想办法抓住机会，因为目前这2档股票呢都是相当重要的领导股，尤其是它是属于这个所谓的有关这个细胞治疗的部分。第3档股票最近很红了，因为这些都是出自于什么？
中国医药学院本身相关性质的合作的。所以最近中国医药学院，其实中国医药学院在免疫治疗上面本来就做得相当好。注意哦，来，我马上想办法先赚钱给你看。所以外泌体啊、细胞治疗、胶质母细胞这些，他们都先做。现在最厉害的这个叫做所谓 CAR001啊。那么 CAR001是什么呢？因为我们国内讲的，我们看下一张图表，是所谓的自体免疫细胞。那竟然它可以用外泌体的平台，直接放到你的身体里面去做制造，所以呢，只要几天就能够完成了。那我们台湾现在目前在这个特管法有关相关的细胞治疗，被人家诟病的是说，你要拿出去外面实验室做好，等到实验室帮你排好。不好意思讲，要做到这个时候，或许医生都可以宣布说半年了，半年到3个月。等你治疗弄好的时候，我可能也没有那个力气来给你治疗，而且基本上它是多靶向本身相关的，尤其是 CAR-T 现在是糖奖最重要。我们来看一下它最近的走势哦。我觉得今天就算拉回哦，在157这个附近都还可以来做一定的一个保护。为什么呢？它有赚钱，而且现在目前看起来有机会配合生意上千呢。所以有的时候股票市场里面，你发觉说这两个股价相差很多的时候，当然股本是不一样的，但是后面长盛是不是有机会来做一个跟上？我觉得这个部分大家可以注意一下说，在这几天盘面震荡完了之后呢，是不是这些个股有相当的一个机会？另外，来我们再往下看啊，这个比较高价，有没有便宜一点的？有了，各位看一下，这叫永生科技。你不要小看它是中天下面最重要的公司，它持有接近2成的股权啊。所以它本身子公司在美国已经得到异体细胞本身的治疗药证了。重点在于什么？你要干细胞我有，你要这个异体细胞我也有，你要治疗药证我也有，美国的药证我也有。所以目前是对中风啊跟新冠还在临床，但是呢，它已经开始推出相关的产品，股价低不低呢？那现在只要选这档，这档实在是有够低的。那康沛生医6919，我们来看一下好了。那直接看 K 线也没关系。基本上这几档股票呢，股价都算是相当低档的一个位置。那现在都得到美国方面相关的一些所谓的通过跟准许。重点在说，现在美国的这个因为 AI 的关系啊，还是最后要回到 AI 这句话。AI 的关系呢，使得最前面的药物动力学还有动物实验这个部分很多都可以免除了。所以这种情况之下的话，像临床也可以找到比较对的人。像以前浩鼎，大家就说是找到不对的人，因为这是尹宇良先生最后讲的话。他说：“你怎么找到这几个根本不是因为我们这个药他过世的，所以这种情况之下可以找到更对的人的话，新药公司，我现在这几天的整个一个展览当中，大家要好好的去研究，因为很多 FDA 这次审查一通过，马上让你临床哦，这个还可以干嘛？一样，我先赚钱给你看看，我减肥嘛。”已经开始有，但是接下来他要做的是这种属于细胞瘤方面的更重要的病，所以有的小的先赚钱，然后基本上他在做治大病的话，我相信现在的新药公司是越来越健全的状况了，而且有 AI 的帮忙哦，真的是大跃进。对，很多都2期就直接开始了。对，这个 AI 扮演很重要的角色，时间也可以缩短等等。那的确哦。有一些公司从不赚钱到赚钱速度的部分是需要一点点做一些观测。是的，是的，也可以从他们的营收获利有时候真的不赚钱的也不少提供给投资朋友一起来做研究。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非凡股市现场全能高手啊！